今仔要来去找一间日本时代现代主义的人家厝，这厝主叫做高桥朱之助，伊伫淡水河边起了一间非常水的厝。伊研究台湾建筑，必须要了解的一间非常重要的建筑物。伊是非常的可惜，一定拆掉去啊。所以现在我拿到很多古早的图，想办法要把它画倒回来。人也是来到原来的地址，来看看动车去的方向大概是安怎的环境。嘛是咧做啥咧？啊，就是咧开豪景大酒店啦，多谢收看。